结节一个伤害性不大、恐吓性却极强的病症，因为很多人检查出来的第一反应就是说我是不是得癌症了，接着开始茶不思饭不香。但是吉米要告诉大家的是，结节不等于肿瘤，肿瘤不等于癌症，结节也不等于癌症。大家好，我是吉米，今天就跟大家来讲讲肺结节。这种病发生的概率较大，每5个人中就有1个人中招。在中医看来，肺部结节的形成都是因为体内气虚或气滞阻滞了气血经络的运行，淤积在局部，导致脏腑功能的失调，产生了痰和瘀。虽然知道它们癌变的几率比较小，但是我们也不能放松警惕。毕竟知道肺上长了个结节，就像在身体里面埋了一颗炸弹，任谁心里都不会舒服吧。今天吉米给大家带来了3步调理法，帮助我们在日常生活中预防和调理肺结节。分龙加阴陵泉，化痰祛湿。既然我们知道了我们体内的肺结节主要是由痰和瘀形成的，那怎么才能将痰连根拔起呢？答案是健脾祛湿。因为脾是生痰之源，当体内湿气过重的时候，脾的运转能力下降，湿气聚集易生痰，所以祛痰还是先健脾祛湿才行。这时候就要从阴陵泉穴和丰隆穴入手，一边健脾一边化痰。阴陵泉是足太阴脾经的合穴，具有补益脾气、清热利湿之功。一般提到健脾都有它的身影。其次是丰隆穴，它是化痰第一穴，具有调和胃气、祛湿化痰、醒脑安神的功效，可以调理热痰、湿痰和燥痰的病症，尤其适合喉咙里面很难咳出痰的人，经常按摩有助于痰液轻松的咳出。丰隆穴位于腿的外侧，找到膝眼和外环2个点连成一条线，然后取这条线的中点，距筋骨前缘约2指宽的地方。当我们做好第一步化痰祛湿之后，紧跟之后的就是要调理身体内的瘀。那怎么调呢？四关加膈腧加血海，活血化瘀。我们体内的瘀主要还是由于身体气机不畅，导致气滞瘀结、气血淤积。这时候四关穴就闪亮登场了。四关穴其实是一组穴，合谷加太冲就是四关穴，它们可以消气、通淤堵，同时也能补气、补充能量。四关穴最善于缓解气瘀气结，调节气机。用大拇指第一指缝对准虎口边缘线按压下去，用拇指指尖对应的地方就是合谷穴。因为合谷在上属阳，气往下降；太冲在下属阴，气以升为顺。所以这左右两边的4个穴位，一上一下，一阴一阳，一升一降，气就循环流动起来了。当身体气机运转起来之后，重要的事情就来了，活血化瘀。肯定有很多朋友会疑惑，活血化瘀为什么要先疏导气机呢？大家想想，我们身体的血是通过气的辅助来运行的，我们的气血呢就相当于一条河流。当河水被淤泥拦截时，如果此时上流开水放闸，加快水流速度，那淤泥是不是就可以被冲刷掉了呢？这里也是同样的道理。当我们的身体气机加速运转之后，就可以通过膈腧穴和血海穴来活血化瘀。膈腧穴归属于足太阳膀胱经，有养血和营、理气宽胸、活血通脉的作用。它还是8会穴中的血会，跟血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。膈腧穴的位置，当第7胸椎棘突下左右旁开2指宽的地方，就是膈腧穴。膈腧相当于中药里活血养血的当归，还兼有补血佳品阿胶的作用，所以用它来活血化瘀是最好不过了。平常按揉膈腧穴，不但能纠正贫血，还能缓解阴血亏虚导致的潮热、盗汗，还能增强人体免疫力，是人体保健不可多得的一个好穴位。血海更不用说了，光听这名字就知道它是跟血打交道的。常言道，补血找血海，补气找气海。血海穴是脾经所生之血的聚集的地方，拍打和按摩血海穴能够化血为气，运化脾血。其次，它还能清血利湿，能调理血液中血浊、血毒、血热类的病症。换而言之，它能够让我们的血液维持健康的状态。我们坐在椅子上，将腿绷直，在膝盖侧会出现一个凹陷的地方，在凹陷的上方有一块隆起的肌肉，肌肉的顶端就是血海穴。膈腧穴和血海穴在这里可谓是一个交警，一边清理着事故现场，一边让源源不断的车流有秩序的行驶。中府加云门加膻中，
宣通肺气。肺结节当然是肺脏出了问题。当我们把痰和瘀调理好了之后，最重要的当然还是要增强肺的宣发能力。就相当于当一圈人在围殴某一个人时，我们出面帮他赶跑了那些欺凌者，但是要想下一次他不再受到伤害，最重要的方法还是让他自己强大起来。那怎么才能增强肺的宣泄能力呢？这时就要找中府、云门和膻中这三员大将来帮忙。云门穴是手太阴肺经的脉气所发，是肺气所出之门户。其次下来是中府穴，中府穴为中气所聚、长气结聚之处，肺、脾、胃合气于此，它俩一起可以清肺热、通肺经，还能健脾补气，被经常用来调理咳嗽、气喘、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、肺炎等肺部问题的病症。每天坚持揉按中府穴100次，可预防哮喘、肺炎等疾病。都说心肺相表里，所以想要肺好，心也要过来帮下忙。膻中穴为心包经的精气聚集之地，也是人体的一大出气口。很多与情绪相关的事情，咱们都可以找膻中穴来调节。其次，一切气机不畅的情况，如肺气上逆、气喘、心悸、烦闷气短等病症，它都可以来帮忙。膻中穴位于胸部，在前正中线上，平第4肋间，两乳头连线的中点。以上穴位呢，可艾灸，可揉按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来选择。穴位按揉建议每个穴位3到5分钟即可，艾灸建议10到15分钟即可。艾灸顺序也可以按照以上穴位的顺序来调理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3步调理法，大家学会了吗？如果你也喜欢今天的视频，欢迎订阅、点赞和分享，让更多人共享中医之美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丰隆在小腿外侧，外踝尖上8寸，胫骨前肌外缘，即为丰隆穴。阴陵泉，右拇指沿小腿内侧骨内缘，由下往上推，至拇指抵至膝关节下时，在胫骨向内上弯曲处，可触及一凹陷处，按压有酸胀感，即为阴陵泉穴。太冲在足背侧，由第一、第二指尖缝纹向足背上推，至第一、二指骨之间指骨底结合部前方，可触及一凹陷处。膈腧在背部，两肩胛骨下角水平，连线与脊柱相交所在处及第7胸椎棘突，再从其棘突下缘旁开1.5寸，即为膈腧穴。血海屈膝在大腿内侧，髌骨内上缘直上2寸处，当股四头肌内侧头的隆起处，即为血海穴。云门，双手叉腰，锁骨外侧端下方可见一三角形凹陷处，即为云门穴。中府，双手叉腰，锁骨外侧端下方可见一三角形凹陷处，从该凹陷处向下一横指，即为中府穴。膻中在胸部前正中线上，平第4肋间隙，两乳头连线与前正中线的交点处，即为膻中穴。肺主气为娇脏，是娇嫩的脏腑，就像婴儿的皮肤一样脆弱，所以1年4季我们都要养肺。大家好，我是吉米。我们都知道健康需要对症下药，脾虚要调脾经，强心要找心经，而养肺自然就要去调肺经了。疏通这条肺经不仅能让我们的肺得到滋养，还能让多余的肺气去补肾，肝脏所产生的气血也靠它运行到身体的各处。很多朋友凌晨3到5点的惊醒，就是肺经堵塞导致。因为这个时候是肺经运行的时间，所以养生除了注重心脑血管保健之外，疏通肺经也应该作为重点。12经络知识，健康长寿的秘诀。肺经作为人体的12经络之始，
主气司呼吸是我们人体的第一道防线，守卫我们的健康。若肺经堵塞，则会导致肺气虚弱，功能下降，影响我们体内的气机升降和还能影响到呼吸。另外，还容易受到病邪的侵扰，引发哮喘、支气管炎、高血压等相关的疾病。而疏通肺经、增强肺部，成了我们健康养生路上必不可少的第一环。第一是激活全身气血，牵拉肺经。想要疏通肺经，第一步就是让我们的体内气血活动起来，将肺经的精气调动起来。以五禽戏当中的鸟戏作为经络疏通引导术的第一步，再合适不过了。五禽戏中的鸟戏本就主肺，鸟戏又是上肢的升降开合运动，鸟飞动作中指和无名指的上翘紧绷，意在刺激手太阴肺经，加强肺经精气的流通。再将两手放在小腹前，双膝微屈成半蹲状态，随着呼吸慢慢将两手向上举起，高举过头顶。在抬起手的同时，将左脚也向前抬起，重心落在右脚上。站立不稳的朋友可以把脚放得低一点，停留1到2秒钟，再缓缓地将双手降落，将手收回至小腹前，同时将左脚也收回。重复这个动作，将左脚换成右脚，左右脚交替进行，一次动作3到5分钟。这些动作不仅可以牵拉肺经，起到疏通肺经气血的作用，还可以通过胸廓的开合直接调整肺的吞吐量，促进肺的吐故纳新，提高肺脏的呼吸力。第二是五行掌捏法，宣肺气，通百脉。第一是激活了我们体内的气机，第二是就是让我们体内的肺气宣发出来，疏通经络淤堵。肺主气司呼吸，肺气通畅，全身气脉都会通畅。肺还朝百脉，全身的气脉都和肺部有相关联。通过调节肺气，让气血通过肺经运输到身体各处，刺激全身的气血运行，全身好像打通了任督二脉一样，缓解血管内的淤堵，达到预防三高和血栓等血管疾病的效果。动作也非常简单，将五指紧握，双臂伸开，打开胸腔，均匀呼气。左手紧握在前为呼气，手指向上，面朝前；右手紧握在前为吸气，手指向上。左手在后，五指朝下，面朝后。手指的末端是根基，身体阳气不足，食指末端就会发凉发白。通过对四肢末端的牵拉，把整个精气牵拉开。通过捏法和缓掌力，加强肺经的牵拉。五行掌捏法动作要领在于宣发肺气，气会推动血的运行，血动起来，在血内暗藏的罡风就会被血给熄灭，是预防我们中风的辅助动作。毕竟血液流通通畅，降低了中风的可能性。第三是引导气机归位，防精气外泄。在做完前2式之后，第三式尤为重要，拍打肺经，让宣发好的精气好好的待在体内，不外泄出去。在做这个动作之前，可以先揉一下我们肺经上的各个穴位，将觉得酸痛的穴位都记下来，这些酸痛的地方可能都是淤堵了。在之后的拍打过程中，将淤堵的地方重点拍打，将淤堵拍散开来，防止在拍打闭合精气之后淤堵无法散开。我们伸出左手，从太渊穴的位置开始拍打，一路向上，直到云门穴的位置。在拍打到尺泽穴的时候，可以重点拍打一下。尺泽穴就在我们的肘窝处，需要大力一点才能刺激到穴位深处，激发精气。同时，这个穴位也是胳膊上的补肾要穴。在拍打肺经补足了肺气之后，还能将肺经上多余的能量补给肾经。每天拍打20次，拍打后的皮肤微微泛红就可以了。如果拍打完之后有出痧的地方，在拍完后的2小时不要碰冷水和冷饮，容易让病邪入侵。毕竟肺为焦脏，只有肺强壮了，才能减少患上肺炎、肺结核等肺部的疾病。顺着我们拍打经络的太渊穴，再往前到了我们的鱼际穴和少商穴。我们将双手紧握，2手大拇指贴在一起，其余手指紧扣在一起，来回搓手，刺激2手上的少商穴和鱼际穴。搓法就像搓花生米一样，2手上下交替搓1到2分钟，这个手掌就会发热，可以预防早期的感冒。喉咙里有像火烧，头也昏昏沉沉的，晚上睡觉还会鼻塞，怎么都睡不着，你就可以用这个手法来减缓症状。在做这个手法的时候，还可以看电视娱乐养生两不误。今天关于拍打肺经、调理肺脏的秘籍就分享到这里了，你学会了吗？如果你喜欢今天的视频，欢迎订阅、点赞和分享，让更多人共享中医之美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